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台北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呢，要先带你来看暑假期间可以到台北搭乘蓝色水路哦。除了有微旅行热门航班大道城游河到淡水外，七月份还推出了大道城夜航游河，带民众悠游穿梭淡水河，欣赏水路两岸丰富的人文及自然景观。乘坐蓝色水路悠游河岸风光，迎接暑假到来。蓝色水路除了有微旅行热门航班大道城游河到淡水，炎炎夏日七月份开始更启动大道城夜航游河，除了可以饱览淡水河夜间河景外，更规划古迹导览行程，让民众体验蓝色水路的万种风情。为大家介绍暑假期间的蓝色水路微旅行的航程。蓝色水路微旅行热门的航程是大道城古迹之旅，那在今年的七月份的每周六，它的一个会在开航。那行程的内容包含下午两点会有老师去做一个路上的古迹导览，那接下来三点呢会在大道城码头去做一个搭船到淡水，那同时呢导览老师也会随着我们搭船，然后随船去做一个沿途风光的介绍。那另外单纯的游河的航程有大道城到淡水，以及从淡水到大道城的一个单点单程的一个游河的航程。那还有就是大道城单点进出的一个夕阳跟夜航的一个航程，可以供那个民众去做一个选择。那台北市公共运输处呢，为了去推广暑假期间的一个搭乘蓝色水路的一个航程，我们准备了五款限量的那个徽章，然后可送给搭船的一个乘客。那建议呢，民众在搭乘前可以先提早做一个网络的预约，那或者是跟营运的业者去做一个确认航班的一个资讯。那相关的资讯呢，你可以上网去做一个搜寻，搜寻台北市蓝色公路微旅行的一个网站去做一个查询。另外，公运处还规划搭公车及好运抽奖活动，从七月一号起到十月三十一号，每周都会抽出飞利浦万用锅、Switch 主机以及享享餐饮券等超值好礼，鼓励民众多多搭乘公车。为持续鼓励民众搭乘大众运输，台北市自七月一日到十月三十一日有办理搭公车及好运抽奖活动。欲参加本次抽奖活动的民众，可自七月一日起于活动网站登录姓名、电话及输入欲参加活动之悠游卡号等资讯。当天起，于双北市市区公车使用悠游卡成功完成上下车刷卡，即可获得一次抽奖机会。搭乘公车次数越多，抽奖机会就越多。活动有十八周，每周都会抽出飞利浦万用锅、Switch 主机及餐券等超值好礼，每月更有机会获得 Dyson 吸尘器。另于活动期间，每月接搭乘达四十次以上之民众，会加码抽出全勤奖，得奖者可获得所有奖品各一份。本次活动共有833个奖项，奖项金额高达150万。相关抽奖活动注意事项，可至活动网站或公运处官网查询。欢迎民众踊跃参与。活动期间每月搭乘公车达四十次以上的民众，加码抽出全勤奖，得奖者可获得所有奖品各一份。详情可至公运处官网搭公车及好运专区或活动网站查询。记者林喜慧台北报道。您知道吗？根据交通部的研究分析，有参加机车驾训者比没有受训者的违规风险减少 32%， 肇事的风险减少 20%。 为了要推广机车的驾训制度，公路总局台北市区监理所特别携手和润企业，推出机车驾训补助及报名机车驾训班的好康活动，想趁暑假考取机车驾照的民众不妨把握机会。每年暑假都是机车考照的高峰期，而根据交通部的研究分析，有参加机车驾训者比没有受训者的违规风险减少 32%， 肇事风险减少 20%。 为了推广机车驾训制度，公路总局台北市区监理所特别携手和润企业举办赞助机车驾训的捐赠仪式，首创补助中低收入户全额驾训费用4000元，共125个名额，欢迎符合资格的民众把握机会报名。那我想我们每年暑假是我们考照的高峰期，那我们交通部就为了就是让我们的机车骑士能够经过正规的驾训班的教育，所以今年我们交通部在补助的2万个名额，每一名补助1300块的一个学费，
那希望能够有正规的学习，能够促进他们的一个机车的行车安全。那今年我们大概核能企业大概在七月份也携手跟我们台北市一建议所合作，最重要一点就是说他们还提供中低收入户的一些子弟就全额补助学费4000元。那这个部分我想也对于整个如果家庭有困难的一些子弟那没办法参加我们机车驾训我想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那我们也希望借由这样一个企业善尽社会责任那能够促进我们的整个机车驾训的一个活动的一个推动。那我们希望说未来我们的整个机车能够更安全让我们的一个死亡的状况能够更减少。那个核能这一次补助的中低收入户大概有125名，那每名全额补助在4000块的一个驾训的费用。那这个是不限户籍，那只要在我们台北市区监理所辖区的，不管是基隆地区或者台北市区的一个驾训班，大概有8家驾训班去报名都可以。那我们没有户籍的限制，只要你符合相关的中低收入户的资格都可以。那个机车分期付款本来就是核能企业的核心业务之一那因为我们希望我们的客户他在透过我们可以轻松的来拥有一部机车，那我们也希望他能够用车的安全那所以说我们核能对于这个考照驾训的这个计划我们一直都是很全力的推动。我们希望我们核能的客户你不但能够很轻松用一台车，还有在使用车辆上能够更安全这是我们在乎的。可是我们发现台湾目前对于这个机车驾训的计划并不是那么普及那我们希望说透过核能这次的参与我们对于这个机车考照驾训的地方我们也针对中小企业针对中低收入户我们会做一些补助来赞助他们能够来参与这个考照驾训的计划。好，那民众可以上我们核能企业的一个官网，或者我们台北市一家监理所的一个网站，那都可以报名。那报名之后可以到我们大概辖区的8家驾训班去学习。那驾训班包含我们大台北驾训班，还有福安驾训班、联合驾训班、华丰驾训班，还有滨江驾训班。那也有我们大概基隆的培德驾训班，还有大龙港跟光荣驾训班，总共有8家驾训班。那我想我们在以往大概考机车驾照都是自学的，那可能就是朋友讲一讲，那可能教一教，大概当天就可以去考照。但是我们发现，就是说我们目前大概青少年死亡机车死亡大概18岁到24岁是最多，而且占我们所有全国车祸死亡的60%。那我想这就整个的一个驾驶技术的不成熟，跟缺乏整个安全的观念所以说我们机车驾训透过这样的一个正规的学习，它有大概16个小时，包含其中6个小时的学科的训练，还有10个小时的术科的训练它会对于整个交通环境的一个风险我想他们也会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认识，那也会提高他整个防疫的观念，有正确的一个交通安全常识，我想对于整个车祸的发生跟行车速度的减少一定有帮助的。那根据我们交通大学阳明交通大学大概有做过统计，参加过我们机车驾训的一些青少年朋友，他未来比那个没有参加机车驾训大概减少违规32%，那减少肇事的风险大概20%。我想这个如果参加我们的正规教育，我想是非常有帮助的。此外，赞助活动也推出三人同行报名驾训送安全帽，以及成功考照打卡抽奖等活动。那其中包含就是我们的三人同行就赞助我们安全帽，那另外还有就是每个月会抽奖抽行车记录器，那另外我们会捐赠一些安全帽或者行车记录器这些来保障整个用路人的安全这是我们希望能够积极来投入这一部分的跟这个道路安全有相关的活动。对，而且根据交通部过去的统计过去5年整个交通事故大概机车都占了90%，机车占了90%。那现在大家对于这个汽车你要考汽车驾照，你要去驾训班，这个观念已经很一般了。可是大家对于这个机车也可以参加驾训再来考照这个观念可能还不是那么落实而且现在我们一般的考照都是在空地了，在提防空地就开始练了，你这样会骑，你也没有实际的经验，所以我们认为说，如果能够让这个机车考照驾训的计划能够更广泛的来实行，我想对很多机车主来讲，他的安全性，对他
这个骑车的自我防御的能力啊，或者对一些道安的知识啊，我觉得是会更好啊。这个是我们和润哈积极想要投入的哈，取之社会，用之社会，好，希望能够做到的地方。台北市区间里所相当感谢和润企业落实企业的社会精神，共同来推广机车驾训制度，希望吸引更多民众先来参加机车驾训班再考照，协助新手骑士建立良好的驾驶观念，让骑车上路更安全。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随歌剧旅行，享受生活好惬意。台中国家歌剧院与卫武营携手推出双馆优惠套票，邀请民众来趟艺术之旅，同时也持续歌剧院永续发展的目标，邀请熟悉国际策展与交流的女力加入行列。一座人与艺术共生的剧场扎根在地，也迈向国际。台中国家歌剧院由艺术总监邱苑领军，携手副总监汪宏，邀请首任国际策展与交流的燕继平加入行列。他凭借着在纽约、东南亚推动艺术文化交流的经验，可以发挥跨文化协作专长，破化节目艺术教育策展方面，带领歌剧院更具国际交流能量。中部地区有继平的参与，我希望能够把中台湾的艺文环境跟场馆的营运也都能够完全接收。在未来，不管是哪一位，我都觉得能够把台中国家歌剧院的营运，然后把中部地区的这个艺文环境的带动，绝对是比从台北的天龙国，我当初走的那条路，就从天龙国来的这种空降要更有力啊！继平从他的视觉艺术的角度啊，分析了他的看法、他的观点跟对团队的期待。那我从他的言谈，我认识了他，我觉得这个人是一个有国际观、有宏观，也有一个非常大的包容的心。他能够看到，团队或者是艺术家的潜力，那如何支持这些团队跟艺术家往国外走。总监找我的时候，我就想，我去过歌剧院看过节目非常多次，虽然我过去这十年过去的十二年有十年待在纽约，可是我只要在台湾的时间，可能有些朋友都知道我就是很大量的看节目，因为我必须要收集非常多台湾团队的制作和资讯。那我到过歌剧院非常多次，我觉得歌剧院做得非常好，所以总监找我的时候，我当然非常的开心，觉得这个赏识对我来讲就是一个奖励。可是我也很紧张，因为我很怕我没有办法做得更好。但是我相信我们三个人加总在一起，一定会比过去开创出一些不一样的事情。三位女力将携手实践歌剧院非典型剧场特色，品牌升级，强化与国际的连结。我跟汪宏的交集是在纸风车文教基金会，当时我们一起做纸风车，一起做绿光剧团。也是因为这样，我觉得汪宏是一个什么困难都能够解决的一个艺术行政人才。因为做剧团，你在外面打听下，你总是有无法预料、无法预期的问题，那汪宏都能够解决，带了那么多团队，还有那么多临时人员，那么多志工，都能够倾听大家的困难，然后立刻解决。所以我当时邀请汪宏跟我一起到台中打拼，也是看中这个能够面对什么样的困难都可以立刻解决的这种能力。继平呢，很多人都很好奇说我怎么认识继平。好，为了继平我还烫头发，因为我相信大家一定都看到继平看不到我，所以我就必须要烫个头发让大家看到，哦，秋元你换了发型了。好的，要开玩笑，继平跟我的领域两个不太一样的板块，但是相同的是艺术，视觉艺术跟表演艺术。那继平被外派到纽约，开始不怕困难的去接触表演艺术，把自己的这个我们常常讲说 survival skill， 他有非常好的 survival skill， 也可以经由他这种打不怕死不
不退让的这种精神，哈，让我们表演艺术团队到了外地，到了国外，都能够很顺利的展演，也都能够被看到。总监跟我谈到非典型剧场的时候，其实非常的触动我，因为刚好过去这些年在国外有非常多不同的经验，接触到不同的场馆，不论是所谓的视觉艺术的博物馆的美术馆的，或者是表演艺术的剧场的艺术中心或艺术节。其实时至今日哦，就像我们已经不飞鸽传书了一样，就是很多的事情我们已经用非常现代化、非常当代的方法在处理。那艺术策展包含表演艺术的策划，整个艺术节的构思构想，其实都是，其实我们已经不能用过去的知识解决未来的问题，所以在很多的策划上，我们都会要有自己跳脱框架的思维。那因为邱元总监过去已经在做这样的事情了，所以我们就是在他已经奠基了非常好的基础上，他再往上加一些。那刚好过去在国外有一些连结，然后这些人脉是适时的可以用在歌剧院上，所以我最近就跟艺文界的朋友说，以前我在做国际交流的时候都是无私啦，哦，但是我现在真的是有私啦，我就是一心向着歌剧院。那当然这些回馈到台湾，不论是我们把台湾的制作带上国际，或者是把国际上好的制作带回来台湾，其实都是还是为台湾好。所以其实讲到最后，我们都是为了台湾好，其实还是无私。那节目的破话就是追随着总监的脚步，因为总监刚刚破题的时候讲到了艺术总监制，这个的确是在国际上行之有年的一个概念。就是今天我们之所以有艺术总监，我们就是相信了他的视野、他的专业。那这个艺术总监他的破话，跟我们的团队一起，我们如何把这一件事情能够做到最好？那所谓最好，并不是专精只往下深入，我们也可以横向的向外扩展。所以接下来我们在节目的企划还有节目的推广上，都会尽量把这个光谱开到最开，哦，音乐、舞蹈、戏剧、文学、影像、科技几乎都会被我们涵盖在里面。所以我们拥抱各个领域的艺术家，那我们也希望我们能够跟艺术家一起激荡出很多元的、很有趣的一个不一样的视野，然后新的面向。其中形象公关部其实是原来就是我过去的工作经验，或者我跟媒体们大家其实都很熟。那在过去三年多的奠基之下，好，不管我们讲所谓的媒体公关，其实在自媒体好形象的部分，我相信其实大家对歌剧院有一个不同的认识，好，就是除了我们剧场的精彩演出之外，我们非常多的活动，包括工作坊、包括讲座等等等等的，让大家对艺术的距离好像不是那么遥远，好，也让台中的民众愿意进到歌剧院，不是只有买门票才可以来到歌剧院。那我想说在接下来的这个阶段，就跟总监刚刚前面所提到的，就是我们希望艺术跟生活那个连结，好，可以更不着痕迹，好，就是它本来就是艺术应该融入在生活里面，比如我们今天喝的一杯咖啡，好，或者我们在木龙合唱团的这样子的一个空间，其实这就是我们生活的一部分。所以在我另外负责的一块是顾客服务，那顾客服务当然有一块是我们讲观众的部分，我们也希望就是购票的观众进到歌剧院，在进剧场前都是一个非常舒服的一个经验，好，包括第一线人员的部分。那在所谓我们刚刚讲的各个年龄层，好，各个年龄层，包括我们现在其实已经在规划我们今年圣诞节了，我自己也非常期待，因为它有呼应到我们的非典型空间。那去年我们在圣诞节，大家可能有看到我们自媒，就我们有一个夜诞老公公倒栽在我们的六楼红花的火山顶，相关的周边的活动，包括大家知道我们的住店的餐厅，好，其实这几年一直有很多不错的餐厅，他愿意加入歌剧院，也因为餐厅的特色，他会吸引不同年龄层的民众来到歌剧院，然后网红愿意打卡，网红打卡以后就会有年轻人来追，好，所以非常非常很多，就是因为我们会是所谓的希望，就是歌剧院不是大家想象中是一个基本上很难进入的一个场馆，
真的跟大家的生活有关系。好，针对会员的部分，好，我们也希望能让会员的黏着度更高。那会员的部分不是只有购票折扣，那我可以规划什么周边的配套的，好，让他会觉得我有这张会员卡，我会跟不能举例讲其他的，好，就是我这张NTT 的会员卡，啊，它除了所谓的折扣之外，我有专门否会员的，像去年度我们办了非常多，包括张静的身体工作坊，只有会员才能参加，好，所以会员会觉得说，哦，歌剧院其实把我当作是伙伴，好，会针对我，好，针对的不同年龄层去特别设计。今年歌剧院更与魏武营推出双管齐唱歌剧套票，享八折优惠，周边住宿与高铁优惠皆已就绪，住馆餐厅也规划歌剧主题菜单，期待串联全台湾乐迷随歌剧旅行享受生活。记者温俊台北报道。你的设计我觉得怎么这样，你们家又视讯又追剧，网速只能这样了，不能这样啊！那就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 G 只要999，再送 WiFi 神器，现在就办中加宽频。台北市教育局持续推动学前教育质量提升，发布台北市学前教育白皮书，提出高比例的公共教保、高功能的园舍空间、高质量的师资人力、高创新的课程教学、高支持的亲职教养、高效能的辅导发展等六大策略主轴。台北市参考经济合作及发展组织的学前教育品质指标，以平权、共融、创新、永续作为愿景，推出台北市学前教育白皮书，并制定高比例公共教保服务、高功能园舍空间、高质量师资人力、高创新的课程教学、高支持的亲职教养、高效能的督导发展六大政策主轴。第一个是高比例的公共化。公共化教保服务，在我上任的时候，当时大概我们的 公共化幼儿园只有，当时只有公立幼稚园，啊，大概只占 40% 的，台北市当时非盈利还非常少， 也没有所谓的准公共化的幼稚园。那所以就 这个我记得我刚上任那一两年，你知道，大概在所谓那个五月的这个会期，啊，每个议员都在问那个抽不到公立幼稚园的问题，他为什么抽不到这么沮丧？价钱差太多了，你抽到公立的4000块，没有抽到公立的变16000，我每个月都差12000，所以每个家长呱呱叫，所以他是个问题，但是我们当时在思考到底是要增加公立幼稚园还是用其他方式，后来就直接这样的，复杂的问题永远不要想简单解决。所以说我最近我刚才车上在跟我那个幕僚在讲，季新吉写的最有名的一本书叫核子武器外交政策，那本书在讲什么你知道，他说美国有原子弹怎么在越南打败，所以他提出叫对等战争的概念，就是说如果你派那个越共游击队，我就派南坡对付你，你是越共的正规军，我就美国什么骑兵第一骑兵师，就是意思就是说要不同的 level 去处理。他说是这样的，像我们在处理这个公共化、准公共化的问题是这样。第一个嘛，那家长是说钱的问题嘛，但是对政府来讲，他要考察社会的状况，还有品质也不能太差。所以第一个，我们在公共在这公立幼稚园有维持，再来是我们开始引进非盈利幼稚园。另外想法是这样，我们当时为什么没有全面扩张公共幼稚园？另外想法是这样，这是信念，教育应该要多元的。那你全部都公立幼稚园就一套，对整个国家的长期发展不是很好，所以我们说好，我们公共幼稚园就一个程度上慢慢增加，公立幼稚园要100%要政府承担，只有一个特教，你也不能说那特教很难照顾，你知道吗？你要想去什么非盈利或是私立的，这不切实际的，这也是
这个概念是王敏生议员当时跟我讲的，天天有道理、啊、所以我们在特教是百分之百，而且低优先、哦、全部给他公立幼稚园、哦、这低了，所以我们公立幼稚园、哦、特教百分之百，那其他就是什么两岁专班啊，那个就、哦、一步一步慢慢发展。另外一个是、哦、那个非营利幼稚园，因为台北市开始在盖公宅，所以那个会开始找空间、哦、把非营利带进来。那另外也是这样的、哦，我们也不认为说我们如果让那些私立幼稚园可以有效的转型，那时候我们就开始鼓励一些私立幼稚园转型，但是我们给他，但是这叫准公共化幼稚园，但在过程当中非常强调一样东西，我认为的哈，落配落 quality 什么意思？你这样现在少子化，每个小朋友都很宝贝，那你怎么会说那个幼稚园的老师薪水太低，你怎么期望说到很好的品质？所以我们当时在补助那个准公化幼稚园的时候，特别把教保员的薪水拉出来，就是所以我们当现在最低是33,000了、啊，但是我觉得还是太低耶。所以，但是我们后来就是说，也、欸、没有办法一下子加太多，开始叫九任奖金的、哦、我每个月可以加钱的、啊。我们的目标是这样的、哦、准公化我们像需要整个幼稚园教保员的薪水要慢慢拉上去的。啊，这个当然就是看看我们可以筹多少钱出来。其实对我来讲，你知道哈，要花重阳敬老金的钱，我还是宁可去花给幼稚园。为什么呢？没有小朋友，没有未来。啊，都，所以啊，但是我知道为什么在整个社会福利会偏向老人，不会偏向幼稚园，因为小朋友没有投票权的，这很现实的。哦，但是我这次讲呢，第一个，我们在这个高比例的公共化的教保服务，这大概是一个目标。那今年是这样的，我看那今年的报表、哦、在今年110学年度、哦、我们公立幼稚园还在增加104名，非营利604名，准公共可以到322名，加起来就1030了、哦、大概我们到今年的目标到9月的时候，我们准公共化嘛，公共化就达到 70% 的，那、啊、我也觉得合理的、哦、就7:3。所以如果你凑到公立幼稚园，就是缴1000块，一个月1000块，哦，按念准那个非营利的就2000块，啊，准公共3000块，啊什么都没有凑到就13660了，每学期补助13660块，哦，那我们还是维持 30% 的私立幼稚园，我倒觉得这样呢，他一个学期缴300,000去念私立幼稚园，也是市场区隔嘛，哦，所以我还是强调教育啊，它的多元性。所以从、哦、公立幼稚园、非营利幼稚园、准公化幼稚园，还有私立幼稚园，哇，那私立幼稚园还有13660的补助，那、啊、在准公化过程当中，我们非常强调要把教保员的薪水拉高来，哦、我们要慢慢筹钱的、哦，慢慢，这钱要找钱是很痛苦的事，因为最近每天早上给我报那个最佳预算，你知道为什么吗？通货膨胀，我们、哦、明年以编预算的公共工程，你知道吗、哦？明年要追加预算是110亿，因为我们这个营造的物价上涨了 20%、哦啊、如果钢价的话是 45%， 所以要看你那个结构里面钢用太多了呵呵就非常贵了，所以要、啊、不过这样、啊、不管财政怎么困难，你知道、哦、我觉得教育还是百年大业的、哦、特别是在小朋友、哦、我们会慢想办法把钱再挤出来。那么其他的这个高功能的原设空间的、啊、哈，师资人力的、啊、哈，课程教学的、啊、哈，亲子教养跟高效能的督导辅导，这我们都一样会去做。所以今天结论是这样的、啊，目标还是我们的孩子，我们一起养嘛哈。国家完全帮你养，大概很困难，不过大家一起合作是可以的。那、啊、我们会想办法把有限的资源、啊、再挪到学前教育来。那、啊、在学前教育一样，要维持到一个概念，我们强调多元。所以不会说我全部都公立幼稚园，所以复杂的问题不要幻想简单解决，就有不同的面向多元。第二，我们还是强调这个人力是最重要的，所以low pay 一定 local 的题，想办法把教保薪水拉上去，我们会每年想办法啦，也没有办法一下就加到说5万块6万块，慢慢加上去，他会透过各种手段，那种评鉴啊 copay，就是特别在准公化过程当中，我们会把这个列为我们重要政策。啊、其他像降低师生比的，要从1:15
改成一比四、啊，但也不能一次成功嘛，先找十个学校来试验看看。那、啊、这也是另外一个概念啊、哦，新药上市要不要做试验？当然是要。所以新的制度要上线，要不要做示范计划？当然是要。哦、通常都是先找几个学校试试看、哦、，OK， 再扩张。哦，那所以保持一种创新的精神、哦、不断把新的制度引进。那最后我们就是把这个我们台北市所有的教育政策，哦，白皮书一条一条列出来，确保这个政策可以延续。那我们还是要感谢教育局的哈、哦，因为台北市31个局处，教育局一个局就占了我们所有得奖的三分之一啊、哦，这个国内得奖不算。要到国外得奖，这才是什么英国经济学人评比的哦，要真的在国际上可以得奖，这才是真本领哦。这个买票没办法买的哦，所以大家谢谢教育局同仁哦，这几年来的努力，谢谢。台北市也推动学前创新实验教育，教育特色包含瑞吉欧方案教学、蒙特梭利实验教学、英语融入教学等等，建构优质教保服务模式，提供家长多元选择，丰富幼儿生活及学习经验。也举办论坛，邀请111学年新设立非营利幼儿园的伙伴，110学年度第二学期及111学年度第一学期新签约加入准公共幼儿园的伙伴，即将代表台北市角逐教育部教学卓越奖的三组公立幼儿园团队，由柯文哲市长及曾灿京局长受证，感谢他们的合作与贡献。记者温君台北报道。去年因为疫情停办的台北艺术节，今年以加辣不切的精神热闹回归，搭上台北表演艺术中心正式启用，总共112个演出团体深入30个风格各异的场域，带来横跨戏剧、音乐、舞蹈等生猛演出，辣翻整个夏天。柯雅文艺术舞蹈团的中东肚皮舞辣翻全场，已经讲365次了，我肯定讲365次，我刚只脱了衣服，如果我要讲365次的话，代表我的舞速要非常非常的快，你可以告诉我的舞速要多快才有办法说365次。那边有灯、欸、忍夫忍妻的婚姻失窃案令人惊奇，还有合欢剧团与泡泡家族的泡泡艺术，江子翠剧场与18岁的传统戏曲，众多精彩演出令人目不暇接。今年台北艺术节以加辣不切的精神热闹回归，总共112个演出团体带来横跨戏剧、音乐、舞蹈等生猛演出，要辣翻整个夏天。这个艺术节啊，对表演艺术中心来说是活力的来源，就像刚刚主持人讲，我们的艺术节不设限，以至于呢，所有你心中不知道的事情，你想象不到的，在艺术节都可能发生。所以艺术节呢，等于说也是本艺中心最年轻的这个艺术家们。然后呢，刚主任提到说，艺术节到现在15年，我知道的就有好几个现在响当当的这些艺术家，当年都是从艺术节开始，所以艺术节是很多台湾的年轻艺术家们一个开始的起步。那不管如何做就是，不管你觉得你有什么样的想法，就把案子递过来，然后在艺术节的不设限的这样的一个完全开放接受的一个，等于说就是双手打开欢迎你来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底下呢，其实我们就可以尝试的跨出生活中、生命中的第一步，这样。那当然有很多是在学的同学，而参与的团队有一年比一年多。那到了今年已经100多个团队。那我们在想，哎，怎么办？越来越多。不过呢，我跟超哥、跟我们的艺术节的节目部的这些同仁商量过之后，我们觉得还是，哎，我们想办法都收吧。不过好像其实也超过。那也因为场地的关系，我们还是做了一些，完全是因为场地的关系的时间量，那还是有一些人报不上名，听说已经报到去年就160、180这样。那我们希望我们未来可以开放更多的场地，让所有人都一定有机会。那而且
我们在艺术节的这个活动里面呢，今年就加了本艺中心，但是我们仍然希望参加艺术节的年轻人们是可以在这个，好像我们有个这个沿着这个从当初中山堂那一带，然后中山北路到这边迪化街到士林这一带的某些神秘的地方，可以成为大家创作上的挑战，所以我们就仍然想保留这些场地，那么也让大家可以走进各个不同的感觉的空间里面来去发展自己的创作。所以今年其实好像有三十几个空间，仍然有三十几个空间。那总之台北表演艺术中心在我们打开可能的这样的一个对所有艺术家的一个我们自己的一个期待底下，我们也期待所有艺术家在这里走进自己想要完成的那个可能。艺术节在台湾真是弥足珍贵，你举头看全世界华人 的世界里面，唯一有可能办艺术节的只有我们台北。台北有这样的能量，有这样的自由度，因为它要不审核不设限，这在其他华人地区完全办不到。那我们这边有这么这样的一个可贵的环境，我们就要珍惜它。那我们事实上还没有场馆之前，我们已经开始有意识的想要把艺术节集中在比如说迪化街区、大同，然后今年更是延伸到我们自己的场馆周遭士林这边。我们有很多地方跟像科教馆合作，跟士林运动中心，甚至还有这边的餐厅，在这边的一个泰国曼谷的餐厅在里面表演。我希望说可以把这个周遭，那用光我们这边一栋在这边成立，让大家觉得我们这是高大上的一个表演场地是不会成功的，它一定要周遭通通都起来，有美食，有咖啡，有餐厅，有剧场，大大小小的剧场。那我们透过艺术节操作，就把周遭开始一步步把它带起来，让这边都充满了可能性。事实上，我们一开始接触到这个计划的时候，这个建筑物我们就知道，这个建筑物里里外外、上上下下，通通可以表演。除了三个剧场以外，我们有所有空间。刚才大家有看过，在我们的天桥、在我们的太阳厅、在我们的大阶梯，通通都可以表演。事实上，我们还有更多更多的有趣的空间。今年不一定会用到，但是我们明年陆陆续续开箱，陆陆续大家来尝一下，说在这边演艺术节是什么意思。当然我们八月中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个艺术节开幕，就在我们下面广场，到时候会有一个所有的团队在这边共襄盛举，做一个快闪的一个演出。然后接下来从8月20号一到9月4号在这边搭配的台北艺术节那时候也展开，还有我们开幕季的三个整个节目满满满的在里里外外跟士林周遭一直延伸到各个地区，这个是整个台北是一个充满欢乐充满表演的一个暑假，那我们大家一起来帮忙我们宣传。因为这个疫情已经隔了，我们去年没有办法艺术节，今年就在一次把包袱全部抖出来，让大家来赶快来玩，赶快来看。五福临门，这个你知道什么吗？对，西南。好，我跟你们讲，你们知道，小朋友啊，跌倒是什么成语吗？猜一个成语。马马虎虎啦，马马虎虎。秉持不审核、不设限、自由开放精神的台北艺术节，除了演出形式多元，更是深入30个各具特色的场地，搭上台北表演艺术中心正式启用，将在充满新意与挑战的空间中，打开艺术更多的可能性。我们今年的艺术节的主题叫做“加辣不切”，其实也是因为我们北艺中心的正门口。往左边一看，就是那个红遍整个士林的那个大鸡排，加辣不切。所以呢，我们就闻到它的香味，觉得呢，那个
那个阵阵的飘香在我们年轻人的他们的心里面呢，让他们再加点辣下去这样子。所以这个加辣不切是艺术节这次里面最期待的一个，我们期待年轻人有他们的创意、不同的想法、不同的可能性这样子，所以就以这个为主题。当然艺术节本身就是它的特色，就是不审核、不设限，所以不切就是这个意思，刚好符合这个士林夜市的一个食物的一个隐喻。而且这次的那个团队总共有多少？有一共有将近120团。120个团，对，好像我们用到了三十个场地，因为我们的北艺这个场馆各个空间都有，里里外外，我们上面下面一厅有广场，里头有各层的那个大厅，通通可以做表演。那加上以这个基地为主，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效应呢、哦，再把士林区、大同区、北投区，通通把它纳进来，使这个周遭充满了表演的可能性。好像我们的科学馆、还有这个士林运动中心，还有甚至夜市的餐厅，通通有表演。餐厅都有。我们刚才也有歌仔戏、南管、马戏、魔术。现代剧的，然后舞蹈的都有，变装秀都有这样。今年艺术节已经第15年了，那来了才知道，很多早年的艺术节的这些艺术家，那些年轻人，他们第一次参加艺术节，现在都已经是很棒的这个表演团队，像那个好事清单，就是那四把椅子的那个导演，他当初就是最早就从艺术节进来，很多了，其实很多。今年的开幕季的超级市场李明诚也是从艺术节出来的。所以其实艺术节等于是让年轻人踏进去他的第一步，但是因为他不设限，所以就使得大家无论如何你想做的风格如何都不用担心，是就是来做就对了，然后也创造了他就是那个。赵哥，你好像说我们这是全台湾，就是亚洲什么第一个、华人地区唯一真正的这样的一个艺术节，可以这么开放、自由、包容，然后全面接受这样。台北艺术节112组表演节目，票券自即日起在 OpenTix 两厅院文化生活正式起售，欢迎各地观众朋友在8月20号到9月4号一起感受加辣不切的生猛艺术能量。台北艺术节。加辣不切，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再带你来看长春书画学会书画联展，目前在内湖公民会馆展出的内容有书法与绘画，会员有好几位超过90岁，也在这一次联展中展现精湛的书画功力。长春书画学会的成员在内湖公民会馆展出书画联展，展出作品相当丰富，有书法和各具风格的绘画，展现会员们多年来钻研书画的精湛功力。因为他这一幅画是界画，那时候我们一般毛笔来讲，我们画直线的话是不容易画的，这个画图呢必须要用尺来画，所以它叫界画，那所呈现的风光呢就非常的美，好，让这个整个风景看起来呢，就是说有山有水又有房子，它呈现的深度比较远，所以就特别漂亮。啊，这个就是我画的那个工笔的牡丹，它呈现出来的也是很美。好，然后这个也代表我们的富贵，富贵貌笔也代表就是说一种福气，啊，年纪大有一种福气这样子。哦，应该是巧妙的因缘际会吧。因为有一次大概是想学乐器，然后因为那个身份证忘记带了，那后来第二次去的时候就有人拦住我，他说我们班上就是缺几个人，然后叫我去学画，就是这种因缘际会，然后让我就开始学画画这样子。那可能因为画画这种就是说也比较深入，不见得说马上学就马上会，也是要经过时间，然后你能够悟透它的道理，你才能够呈现最美的一面这样子。那这样大概学了多久？学了大概我看2012大概10年11年这样子。时间是其实说起来是不长，因为你断断续续嘛，有时候有学有时候没学，但是有一次就巧妙的因缘又到了这个协会，哇，发觉里面的这些老师呢都很资深，他们有的甚至是从10几岁就开始学书法，他们的书法是真的都很棒。那我希望就是说，借着跟他们学习的
学习书法方面呢，能够让自己更精进。就像我们的荣誉总会长，你看他，荣誉理事长，哇，他书法是一级棒的。特别的是，长春书画学会有多位高龄超过90岁的会员，这次也提供作品参加联展，将书画之美与大众分享。我是从8岁开始启蒙，学书法，我是练书法当运动场，对身体有帮助。自己写出来一个好字的时候啊，心里很愉快，这个就是强身之本。那我写字呢，除了郭小友老师指教以外，以后都自己以帖为的，借这个古人的帖子当老师。自学的意思。自学的意思。这个学的字呢，一定要根据帖上的形态写出来，这样子你才进步。好，写的不好的不像的时候，继续写，写第2个、第3个、第4个、第5个、第10个都要写，最后一个写成功，同帖上的字相像了，就是你进步的账本。中华民国的国法。所以到处都有地方都是有梅花。那你喜欢画画，它带给你什么快乐？每天拿笔啊，跟墨水在一起，非常高兴。怎么说呢？这个梅花就是我们的国花，所以我每天都说画画。我告诉你，我的老师曹寿伯。师公是张大千是我的师公啊，跟刚才我们徐老师讲的差不多。我在我们家乡，日本人那个时候打进了中国，我们那沦陷了。日本人成立的学校我们不读怎么办嘛，就到了乡下，到了乡下大家读私塾。私塾的话就是五经四书，完全是我们中国的这个国宝啊。可是在读书的时候，最基本的一个功课就是写字啊。那写字一方面它是老师要求的严，二方面来讲啊，我们学习啊，功课没有别的，读书写字，读书写字，所以大家都在这方面很下功夫。这个快乐开始是没有，是慢慢的越来越好。怎么说呢？你看我们的这个字哈，我们中国的这个字，每一个都是组合成而成的，但是组合的一定要让它配搭的。非常非常的端庄啊，均衡啊，因为写字的人，事实上来讲，修心养性也是啊，人家说是见字如见人。欢迎来到内湖公民会馆，我们知道7月24号是进行长春书画学会书画联展。这是一群80-90岁老人家，他们是每一个礼拜固定在，五分图书馆的楼上，五分活动中心以画会友，乐在生活。那以他们这样的年纪，在人生的阅历上面有不同的表现。那他们在书法的风格的表现，跟一般的。人的表现的方式又有不同，多了一份人生的历练。那欢迎大家有空来我们内湖公民会馆来欣赏。这一次书画展因为有疫情的关系，我们成员本来30几个，所以参展的人只有16个人。那16个人里面又分成一半，一半就是书法，一半是绘画。那大部分我们这个协会里面有的年纪都已经很高了，我们里面的成员最高的年龄是101岁。
那九十岁大概有九个，哦，那其他就是说，他们已经就是说已经大概有经历大概13年没有展览了，那这是，等于是说回隔13年的一次展览，那我希望说，借着这一次展览呢，带给他们就是有更前进的动力，啊，让每个人都很开心这样子，在书画方面都能够再精进这样子，其实都不一样，因为每个人专精的那个方面都不一样，有的人是山水，有的人是花鸟，啊，不一样。要有的，你看那个书法方面，有的是隶书、楷书、篆书都不一样，草书，那大家就各有专精，就是把最美的那一面呈现给大家这样子。其实我书法是我3年多前来这边才开始学的，但我在这边是最菜的菜鸟，但为了要参展，就要硬头皮来写这个字的。其实3年来，其实我们说3年是断断续续的3年，因为我们有分上学期跟下学期。所以你真正在写的时候，你大概时间不多，因为你平常那个，那是因为为了要参展，所以会全力来写这个字。但也因为是这样子，那就突然感觉就进步很多，因为你为了要参展，你要天天练，天天练，天天练。那这个书法，这个要写得好，为勤而已，就是要很勤劳、很勤劳练。然后就是，当然之间他学字，学这个字跟画哈，都有一个就是美感，就是就有一个技巧。那就是说你那个技巧哈也要学。那你技巧学会了以后，你就可以画得比较好或写得比较好。我觉得学书法可以练气，可以比气场，因为有时候这个不能急，你一急字就坏了，就写不好。你前面然后你一急，然后中间的一笔一画坏了以后，你就要重来，所以会训练你自己的耐心。你要完成这一幅画，你除非你就像老师学的50年、60年，那个闭着眼睛就可以写很好。可是我们没办法一蹴即成，所以我们还是一笔一画要慢慢来。那训练我们自己的耐心，但我们也知道说要做事情要成功，不是一蹴即成的，是要就是常年累积，我们才有办法完成这样子。我是明传大学工行系的学生，那我是实习生，然后今天来这边协助帮忙的。那这边有提供内湖区的民众很多艺文展览的空间，那也很欢迎大家可以来参观，然后有很多展览可以让大家来看一下欣赏。那到了7、8月份，内湖公民会馆有相当的多的活动陆陆续续的进行中，那相关的活动大家可以在脸书搜寻内湖公民会馆。那公民会馆的活动大部分都是采二阶段，先意愿登记完然后再来抽签。那欢迎大家来内湖公民会馆做一个知性学习之旅。内容丰富的长春书画学会书画联展在内湖公民会馆展出到7月24号，欢迎民众前往欣赏书画之美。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怎么叫？有追剧又视讯，网速只能降了。不能降，那就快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1G 只要999，再送数位频道免费看，现在就办中加宽频。新冠肺炎疫情逐渐趋缓，再加上毕业潮，找个好工作非常的重要。因此，基隆就业中心在7、8、9、3个月将陆续举办中小型的现场征才活动，特别鼓励年轻的社会新鲜人踊跃参加，寻找合适自己的工作。新冠肺炎疫情逐渐趋缓，再加上毕业潮，求职找个好工作非常重要。
因此基隆就业中心在7月12号再次举办一场小型的现场征才活动，邀请10家厂商释出208个职缺，而接下来8月以及9月份也将陆续举办中小型的现场征才活动，欢迎寻找工作机会的民众留意基隆就业中心就业媒合资讯。中心特别鼓励年轻的社会新鲜人踊跃参加，寻找适合自己的工作。就业中心呢，在今天我们办了一个现场征才的活动。那这一次的现场征才活动呢，我们总共有10家厂商，那有释出了208个职缺。那这职缺里面，其实它的类别是非常丰富的。那刚好这个时候呢，是我们的暑期，也是我们的毕业潮。那我们也希望说，我们毕业的这些学子呢，可以利用这机会找到一份适合自己的工作，那累积自己的一些工作经历，那对于你之后再做一个职业的选择，或是说自己有没有符合自己的兴趣，好，或是他所学的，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那所以我们利用这样的一个机会呢，也可以让所有这些求职的好朋友，或是说刚毕业的这些同学呢，都可以到现场来，好，来看看我们目前产业的趋势，以及现在厂商所释出的职缺的一个状况。就业中心呢，所以我们在每个月，那像现在是7月，那之后我们在8月、9月，我们都会有陆续办理这样的一个征才活动。那同样在9月底或是10月初，我们也有一场中型的大型的活动啊，也是现场征才。也希望我们所有的这些需要求职待业或是想要转职的朋友呢，不要错过这样的一个机会。基隆就业中心指出，许多行业一直有缺工的情况，再加上疫情趋缓，不少行业也开始复苏，需要人才加入。就业中心也将持续和各个厂商合作，开发更多职缺，为待业的民众创造媒合最适合的工作机会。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96.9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视讯网速只能降喽，不能降，那就快换中嘉宽频吧。中嘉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1G 只要999，再送数位频道免费看，现在就办中嘉宽频。